移民局时隔3周再度扫荡印尼村，但这一次又因走漏风声2度无功而返。当局过后在同天凌晨3点半率队到雪州龙溪亚伊旦花园取缔非法移民，共检查了100人，并逮捕了51人，不至于空手而归。雪州移民局是在昨晚11点联合警方普通行动部队、雪邦市议会和国能官员共183人，在今天凌晨1点半前往位于赛城甘榜务及达马尔靠近荒山野岭的非法印尼村展开取缔。为了保持低调，当局和媒体人员在途中更换交通工具，分成2辆14吨罗里前往目的地。当局今天凌晨1点半抵达目的地后，逐一搜查所有房间及角落，发现现场仅有2名持有合法证件的印尼籍男女。官员随后检查女嫌犯的手机时，发现当局抵达现场前大约20分钟，他曾发讯息通知同乡，导致所有人有足够时间收拾包袱逃跑。